哎呀，差一分在台歌那里就满分了。立冬的这个节奏啊，是没话讲的，每一次都非常的清楚。但是刚才在表现上的时候呢，这个杨宗纬的部分有一点点的 loss。不是那么的完整，啊，就是在歌曲的衔接上，当然在郑敬一的这个一哥的这个模仿上面，我觉得这个节奏是非常到位的。那么另外一点就是说，因为我觉得立冬的表现应该已经是很 pro 了，所以我在分数上面会比较严格一点，所以你每次的分数会越来越严格，我觉得五分已经非常高了。我会加油，嗯，加油，好 ，OK， 啊，火锅，接下来我们看一下下面一位妈妈的热舞梦想，就让奈来帮忙达成吧。在超级魔王大道中，奈一直是最抢眼的舞蹈团体之一，一次次技巧还有创意兼具的演出，那种天分来自哪里呢？不用说，当然来自于妈妈喽。其中听说团员江宝的妈妈每次看女儿上电视跳舞，都会兴起想试看看的念头，于是江宝邀请妈妈也加入排练，看他们这么卖力的练习，不知道成果到底如何。艾特让妈妈回到十七岁，妈妈也要跳耶。阿里塔特跳舞就紧张哟，好紧张，真的，我们都看到了。你脸都没表情，你好严肃，好像好来讨债，好严肃，你最严肃了。我有笑，你有笑哦，因为他们好忙好忙，上个礼拜他们接了好多 case， 就他就录了一个影片给我看，丢给我，叫你自己练。这么过分，这太狠了吧？哎，那问一下宝妈，啊，你本来是有舞蹈基础的吗？没有，完全不会。哎，你们是什么小孩啊？啊，那讲一讲他们平常的甘苦谈好了。因为他们跳舞，就问他，我说，你第一个要把学业顾好。对。那我觉得他们好辛苦，他们又要顾学业，嗯，然后又要练舞，时间压缩得很短，还要减肥。他就告诉我说，他就告诉我说，他跳舞很快乐。嗯。那就快乐就去玩吧。哎，年轻不要留白。真的，哇哟，这种妈妈真好呢。好好。对，所以你看女儿才那么开心嘛。对，好不好？那江博有没有什么要跟妈妈说的？三十秒。就是很谢谢你，就是这么愿意来跟我们一起演出，然后就平常你真的很辛苦，就虽然我很常顶嘴，我很讨厌你叫我起床去上学，但我知道你这么做就都是因为很爱我。对，就是今天看到你这样，我真的觉得很谢谢你。母亲节快乐，我爱你。我爱你这一句话真的力量很大哦。对啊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句话的力量会不会影响到分数。来，谢谢妈妈。那今天分数是59、16、19、22、23、24、25、25。哎呀，哦，26分，好的。我觉得当然看到奈非常不一样的表演，因为有妈妈进来了嘛。那我觉得妈妈其实很厉害，如果说你们只是把一个 DV 丢给她让她这样学的话，妈妈真的是很有天分。好吧，也谢谢奈的表现，谢谢谢谢。我们来看下面一位。9岁的时候你都在做什么呢？Are a red, are a red
九岁的凯蒂，她又在做什么呢？精湛的舞技，充满自信的神情，帅气的动作表情，年仅九岁的凯蒂总是能够在每一次的演出中展现精湛的舞技，让所有人惊艳。平常凯蒂跟别的小朋友一样，每天也是乖乖的准时到学校上课。这就是我上课的地方，现在在魔王大道节目中以模仿 Rain、 罗志祥等当红偶像屡屡创下高分。过关斩将的凯蒂脱下华丽的衣服之后，回归正常的生活，脸上的稚气表露无遗，私底下其实就跟一般小学生一样，每天上课放学，过着天真单纯快乐的小学生生活。虽然花了很多时间练习跳舞，不过成绩也是很优秀，参加学校各项的比赛获奖无数，上学期更是获得模范生的殊荣呢。没想到除了跳舞模仿之外，凯蒂连功课都可以兼顾，真是相当不容易呢。下课时间一到，凯蒂也是跟着学校其他小朋友一样，把握短短的十分钟跟同学打成一片，开心的在操场踢球。在学校人缘极佳的凯蒂可是一个无人不知无人不晓的风云人物。你有看过他跳舞吗？凯蒂跳舞厉害吗？一跳舞就完全脱胎换骨，让人忘记凯蒂还是个九岁的小朋友。小小年纪的他，还是如何练就出这一身精彩的舞技呢？凯蒂的学生常常看着电视学明星的舞蹈动作，说：“哎，那这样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呢，就让他们了解你去学跳舞，学跳舞跳一跳，哎，发现他们跟大人在上课的时候跳得还不错，那老师也觉得他们可能小有天分，那他们自己也很有兴趣。那我想说，这是。”就是把它当作一种很健康的一个运动，所以就一直学到现在。一般小朋友可能最厉害已经三十分钟很厉害了，他是可以跳两个小时，到有时候没有硬伤过四个小时过。但最主要一点就是那个态度，就是帅的那个感觉。都可以做得出来，这是比较老样。除了精湛舞技，凯蒂最被评审称许的就是那个超龄的酷酷表情，还有帅气到不行的迷人眼神哦。您看看是不是挺迷人的呢？除了一次又一次练习之外，凯蒂学舞的路上有了妈妈全力支持，让她更有动力和信心。就在今天母亲节特别企划中，凯蒂将完成妈妈的心愿，要将昔日偶像小太阳钟汉良的舞蹈完美重现。凯蒂今天是小太阳钟汉良，凯蒂妈的偶像，不小心透露她的年代。由于偶像相见欢，母亲节深情献唱。我从小也是。